兰陵王限定皮肤对比，默契交锋 vs 影龙天霄，来看看谁特效更好看。弱智画面默契更好看，影龙有点丑。局内待机各有千秋，外形新品新品。外形两个人都很相似，我更喜欢默契的外形。回城特效五五开，移动动作默契没有，不知道是没触发还是真没有。普攻特效对比，影龙释放紫色月光特效，硬度标出现黑色墨水，特效质感很高级。默契释放蓝色特效，硬度标掉落很多蓝色玫瑰花瓣，普攻感觉各有千秋，差距不大。一阶段对比，影龙释放出现蓝色的龙头，后面有深渊紫黑色拖尾，压迫感很强。默契蓝色特效会出现回旋镖，同时释放来看看。一阶段我个人更喜欢影龙的六四开。二阶段对比，影龙释放龙头，身后有紫色的流动特效，一柱标头上出现紫色特殊标记。默契释放一个按键，命中出现很多花瓣，头上有一朵玫瑰花，同时释放来看看。二技能我更喜欢默契的，更舒服看起来。最后大招对比了，影龙过程中出现蓄力球，随后出现一只紫色的恶龙，表情要多凶有多凶，太帅了。默契蓄力出现蓝色光波，随后身上有很多花瓣，前方有蓝色裂痕特效，同时释放来看看。大招我更喜欢影龙的。最后两款皮肤对比好了，小伙伴们如果让你二选一，你更喜欢哪款呢？